海边茅屋。不知过了多少日，魏无羡意识终于逐渐回笼，周身五感也明晰起来，只觉浑身难受，虚弱的要命，简直使不出一点力气，喉咙干得冒火，根本没心思思考自己是谁，自己在哪儿，就动着嘴唇试图发声，可张了半天嘴，才微微地喊出了一声水。阿晶在一旁的桌案，胳膊拄着脸蛋打盹儿，刚好脑袋一沉，惊醒了过来，继而又听到了魏无羡在嘟囔着什么。哥哥，你醒啦？阿晶迅速去魏无羡身边，见他双目紧闭，似是在呓语。这人已经昏迷多日，小星辰说他伤势严重，身体极为虚弱，若他还是不能尽快醒来，怕是有性命之忧。阿晶大声唤他，并摇动他：哥哥，你醒醒，你醒醒啊！再不醒来，你会没命的。被阿晶粗暴的唤醒方式，导致身体晃动，全身剧烈疼痛，脑仁嗡嗡直响。魏无羡眉头紧锁，终于疼得睁开了眼。朦胧中只见到了间简陋的茅草屋舍和一个瞳仁是白色的小姑娘。我去给你倒水。阿晶跑着去倒了杯水。魏无羡太虚弱了，坐都坐不起来。阿晶只能拿着小勺，一勺一勺地将水从他的唇边引入。魏无羡喝了3杯才打住，喝水的功夫也回想起了自己的情况。温氏入侵灵隐岛，他被温巢抓住，化取金丹，而后跳进了海里，才知道自己是幸运地活下来了。不过时间过去多久了？射日之争怎么样了？蓝湛怎么样了？父亲、小湛还有大家。魏无羡喝了水，嗓子似乎恢复了些，依旧声音沙哑，便迫不及待地问：你是谁？我在哪儿？我晕了多久？射日之争。阿晶不答，只是道：你等着，我去叫道长。阿晶跑去厨房叫了正在做饭的小星辰。宋兰夜里出去除祟了，还未归。小星辰听闻救来的公子苏醒了，立刻回了茅屋。魏无羡已经等不及了，他正在抬起沉重的手臂，掀开了被子，撑在床榻，试图起身。小星辰连忙过去，再次扶他躺好，道：公子，你身受重伤，昏迷了10余日，低米未进，还需好生休养多日，方可恢复，切勿逞强。魏无羡见这人身后灵剑浮沉，想必也是玄门中人，他一副清风朗月的模样，且同二哥哥一样，也是穿着白衣，心里更是想念挂念蓝忘机。已经过去了这么多日，那灵隐岛那边的情况应该得到解救。问道长，请问你可知射日之争情况如何了？小星辰、宋兰和阿晶3人本是游历至偏僻渔村，附近的林子里有不少邪祟，导致村中人口流失，屋舍空了下来。几人便干脆暂住于此，清理林中精怪。未曾想还救了个魏无羡。射日之争打了几年，小星辰、宋兰2人虽常年游历，但对此事也是甚为关心。在最为难关头，也有助百家一臂之力，但是投在其他仙门世家麾下，与姑苏蓝氏并不太熟识。后来百家逐渐挽回局面，2人又一同游历，对射日之争的事便知道的并不太详细了。但战争彻底胜利结束，这普天同庆的事已经10多日了，宋兰和小星辰还是知道的。小星辰见魏无羡虽然未穿戴任何家袍，但对此事甚为关心，且得豹山散人真传通晓医术的小星辰探查出魏无羡被化取金丹，这仙门修士中只有温竹流有此能耐，那便更可推测出他是友军而非温家人，因而坦白道：公子，温氏已灭，百家已经全面取胜。魏无羡面露喜色，继续问道：那
温巢和温竹流怎么样了？还有姑苏蓝氏，最后有没有人伤亡？小星辰却只知胜利，但其中具体细节并不知晓。说话间，宋兰回来了，几人这时才正式互相做了下自我介绍。魏无羡惊喜地发现，这位叫小星辰的道长竟然师承抱山散人，也就是自己娘亲师门中人，是自己的师叔。魏无羡跟见了娘家人似的，把自己的身世9成说了出来，但并未说他是韩光君的道侣，只说是蓝启仁的亲传弟子魏无羡。未曾想，小星辰和宋兰也是对大名鼎鼎的韩光君和魏无羡逢乱必出事迹略有耳闻，几个人又是认亲又是互相赞赏了一番。关于射日之争的事，虽然已知胜利，魏无羡还是不放心，不知道自己最关心的那些家人友人是否平安无事。他坐立不安，身子极虚弱，就要出去打探消息。宋兰见魏无羡迫切，刚夜猎回来没多久，又出发带魏无羡去稍远一些的城镇，同相熟的仙门世家打探消息。魏无羡这才暂时安下心来。宋兰一离开，魏无羡又想到自己被化去的金丹，他捂着腹部道：师叔，我的金丹被化丹手化去了，不知可有方法重修金丹。小星辰知道这金丹化去不可能再结丹了，对这师侄很是同情，想着毕竟有同门之意，心里有了个大胆的想法，却因不知是否可行，暂未告知，只是安慰道：阿羡，世事皆无绝对，姑苏蓝氏藏书众多，说不定有重修金丹的方法。魏无羡点了点头，还真就暂时被安慰了，只想着先养好身体，金丹的事就不信找不到办法。锅上熬着的粥已经好了，阿晶盛来了香喷喷的一碗，递到魏无羡面前。他喝了粥，喝了药，浑浑噩噩又睡了过去。再醒来的时候是第2日了。宋兰已经打探消息回来了。魏无羡一睁眼，又是迫不及待地询问。宋兰同一个仙门世家的好友打探到温氏，温巢温竹流为首的余孽已经被姑苏蓝氏全权俘虏掌控，姑苏蓝氏并无新增伤亡。魏无羡总算是可以放心了。魏无羡也是很着急回姑苏的，可是他太虚弱了，路都走不动，说几句话就咳嗽。现在这样子，他真的不敢见蓝忘机，只希望再过个3、5日，自己稍微精神点再回去。小星辰知道魏无羡身子如今已经虚弱，伤及根本，可不仅仅是没了金丹这么简单，他这病躯以后是要终身和汤药为伍了。脆弱的再也经不起一点折腾，寿命也许都不及寻常凡人。小星辰还诊脉探查得出他服用过育婴丹，且刚剖腹产子没几日，还在月子里就这般伤重劳累，在海水里泡了游了1整日，险些丧命，后果就是他往后再也不可能有孩子了。但小星辰没有将这些实情告诉魏无羡。